大王派人送来了武安君白起的手书。武安君白起以水淹大梁之策，喝退了魏国的合纵之局。水淹大梁？臣丢失杜稿，请大王治罪。 将军率领将士力战数月，数度击退秦人，不必以一战之败自责。魏占大人说得对，秦军有水师之力，众将士已然尽力，寡人自不会责难将军。起来吧，大王，秦军切断大梁与外部的交通联系。 大梁已成无缘孤城了，寡人必击退秦人，复兴我大魏。魏军将士是与大梁共存亡。大王，大王，不好了！大王，何事惊慌？大王，水，到处都是水。水，水有什么可怕的？请大王一步观看。 水从何来？大王，我大梁怎么办？魏人怎么办？大王，为今之计，当救助妇孺，抢救粮草，有用吗？我大梁被大水围困，魏人深受其祸，秦军也无法攻城，只要保住人丁和粮草，待大水退去。 我魏人依旧可以拒秦人于大梁城外。救援，快速救援！诺。快，快，快！别到那边去！快！向我子夜往高处！快，站定，运输。 公元前225年，秦王政22年，秦将王奔引黄河鸿沟之水破大梁，魏王甲出降。 魏王、秦王在魏国旧地设置当郡。